斗破之无上之境，第761集。萧炎回到萧族之中，萧族府邸修建之庞大，都是让萧炎连连啧舌。建筑的风格倒是与乌坦城的萧家一致，想来也是因为萧族如今的族长萧炎父亲萧战的缘故。而在萧族的中心地带，建有一片广场，而在广场中央树立着一个萧炎的雕像。雕像的模样栩栩如生，人物神形都雕刻得非常精致。哇哦，哎，萧少，你这尊像好雄伟呀。众人看着萧炎的雕像也是连连赞叹，倒是令得萧炎尴尬地干咳了两声。萧炎一进入萧族，立即被族人认出来了。可能是因为萧炎这庞大雕像的缘故，族人天天面对着雕像，其模样已经深入人心，只要看见萧炎第一眼便能够认出他来。这是我们萧族的炎帝萧炎。这句话从人群中炸响，旋即则是滔天般的喧哗，几乎整个萧族顿时热闹非凡，无数身影全部飞出，萧族数万人因为他一人而全部聚齐。萧炎惊得一身冷汗，这也太夸张了点吧。我们的炎帝萧炎。是他，没错，和雕像一模一样啊，不，真人更帅一些。人群中的声音此起彼伏，不绝于耳，欢呼声响彻了整个萧族。萧炎苦笑着无奈地叹了一口气，走了两步便是驻足，仰头看向眼前的人海。萧炎的目光扫过，他们都能感觉到体内的血脉将要沸腾一般，令人无比激动。萧族能有今天还真是害人呐。萧炎笑着缓缓开口，一挥袖袍便有无数气息飞出，纷纷被无数人影吸入。人群都是沉默片刻，旋即便是比刚才还要沸腾起来。哎，我突破到斗皇了。我也是苦修了这么久，终于突破了瓶颈。萧炎给了他们一场造化，哪怕只是随手赠予的东西，对他们来说都是天大的造化。多谢炎帝，多谢炎帝。欢呼之声在整个萧族沸腾，在萧炎身后跟着的众人见到这一幕都被震惊到了。萧少在斗气大陆竟也是神一般的存在，这种被众星捧月的感觉实在是太爽了，甚至连他们都忍不住想要给这些人一场造化。与此同时，萧族大厅内三道身影立即冲了出来。一个模样年老的老者此时一脸激动地跑来，看到萧炎那一刻眼眶都红润了。炎儿。一道雄浑的声音带着略微的颤抖轻轻呼唤。萧炎身形一顿，缓缓地转过头，看见这张脸庞，萧炎的眼眶在这一瞬湿润了。他还记得这个人为了他不惜一切代价买下筑基灵业，他还记得这个人在他最困难的时候依旧在他的身旁陪伴他，相信他。他还记得这个人为了他付出了自己的所有，自己的一切。这个人是他的父亲萧战。萧炎缓缓地跪下，对着他的父亲萧战深深一拜。幼年时那浓烈的父爱，萧炎心中清清楚楚，他不会忘记父亲为他所付出的，这份亲情对他无比重要。虽然平时口中不曾提起过，但是心中却无时无刻地不在思念着。萧炎离开的时日，萧战每时每刻都在担忧着萧炎。如今见到萧炎平安无事的归来，萧战的情绪也控制不住了。自己心心念念的儿子总算是回来了。父亲，儿子，对不住你。在自己父亲的面前，萧炎卸下了所有的防备和坚韧。或许经过这些年的成长，萧炎已经是无坚不摧，心性已经非常强大了。但是亲情这个东西，无论多么强大的人，在亲情面前都会感性，都会动容，萧炎也不例外。
更何况眼前这人可是他的亲生父亲，一直疼爱他的父亲。肖战轻轻扶起萧炎，父子两人便是相拥在一起。肖战也是老泪纵横，他明白自己的这个儿子担负了太多太多的重担，所以在萧炎离开的这些年以来，肖战从来没有松懈过对萧族的管理。这是萧炎辛辛苦苦创造的基业，肖战不会让他的努力付之东流。松开了肖战，萧炎也看见了身后激动不已的大哥萧鼎和二哥萧立。大哥二哥对他一直以来也是颇为照顾和疼爱，三兄弟也是一把抱在了一起。萧炎的两位哥哥为了他一直在外闯荡，在塔戈尔沙漠建立墨铁佣兵团，只为了想给当时的萧炎一个落脚之处。所有的一切已经时过境迁，但此刻仿佛却是历历在目，就好像刚刚过去了不久。大哥，二哥，萧炎亲切地呼唤。嗯，三弟。萧鼎和萧立也是激动地点点头，自己这个三弟比起他们强得太多太多，当然实力对于现在的他们已经用处不大了。斗气大陆即便有邪恶势力，但是在萧族的震慑下几乎都很难成长起来。哈哈哈哈，好好好，今日我们萧族大摆宴席，庆祝我儿归来，庆祝炎帝归来。肖战大笑，雄浑的声音激动地开口，在整个萧族来回传荡。是。萧族子弟听后便是立刻忙碌起来，萧炎回归的消息以一种最快的速度传播开来。在斗帝大陆的某处，一位一袭青衣的女子伫立在山巅，脸颊上似乎已经很久没有了表情，此刻嘴角才微微动了动。他回来了吗？他还好吗？魔兽山脉隐蔽的药谷之中，一身素白青衫以及一头碧落银发，灰色的双眸中不夹杂任何一丝情感，仿佛在告诉世人此人生人勿近。坐在山崖之上抚摸着小兰，这是小医仙的飞禽，他也已经老了，早已不能飞了，但他忘不了当年少年和少女一起在魔兽山脉遨游，他也忘不了。小兰，你还记得他吗？我以为我忘了，但是听见他的名字，为什么我还是会动容？原本没有表情的俏脸之上，此刻却有些哀伤，眼泪不知不觉地从脸颊上滑落，泪水滴落在地面，四周的植物花草竟瞬间全部枯死。萧炎在数百年前离开了斗帝大陆，他虽然离开了，但是他的影子却还在很多人的心中抹不去忘不掉。斗气大陆，萧族，这一天整个萧族都是在沸腾着。萧炎此时已经是醉得不省人事了，躺在自己的地盘上，萧炎才能有一种实实在在的归宿感，这样的感觉很安适，令得萧炎都不愿清醒。而肖战等人则是又开始了一段观光之旅，每日都游荡在斗气大陆的每个角落，还乐此不疲。龙皇则是显得沉稳一些，大部分时间都在无畏方舟上修炼。而夏增辉则是兴奋得不得了，四处看各种各样的小姐姐，不过他的模样却是把这些美丽的姑娘吓得花容失色。萧炎准备在斗气大陆上至少待上一年的时间，这段时间萧炎打算好好的陪陪家人，离开太久的时间若一回来便要离去，那显得多无情呀。萧炎近日一直被众星捧月着，自然少不了他两个孩子成天黏在身边叽叽喳喳说个不停，说生活中遇到的烦心事儿，修炼时遇到的困境以及如何如何解决的，还说斗气大陆各种各样的人文趣事。不过也从萧萧和萧林的口中知晓了斗帝大陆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现在斗气大陆的面积比之前扩大了10倍，从原本一片孤立的界空出现了七陆三海，包括金策和青雉的出现和他们之前所发生的大战，以及青雉
将他的两个孩子收为徒。萧炎虽然曾在斗帝大陆见过青雉一面，但是具体并不是很了解。在萧萧和萧林的讲述下，他们当时确实险些葬在金策的手下。萧炎脸色便是阴冷了下来。哼，金策吗？这个名字我记下了，若是有机会让我碰见，我定将他撕碎。自己的两个孩子被外人欺负，还差点死在了此人的手中，萧炎想想背后一阵后怕。都是自己大意，将两个孩子留在斗气大陆，差点葬送了他们两个的性命，幸亏青雉及时出手。古炎神祖听起来倒是一个强大的借口，有这样一位老师，你们二人的未来想必我也不用过多的操心了。现在你们把体内的火焰释放出来，我看一看。萧炎听闻之后便是有些好奇，青雉究竟给了他两个孩子怎样的一个造化。萧萧和萧林点点头，随即控制着体内火焰释放而出。萧萧双眸中青蓝色的火焰不断跳跃着，青色火焰开始旋绕萧萧全身。萧林这边鲜红的火焰如同一头暴躁的野兽迸发而出，盘旋在萧林四周，似乎都蓄势待发一般。二人身上的两道火焰一出，萧炎便有些吃惊。对于火焰最为熟悉的他自然知晓二人身负的火焰多么强大和非凡。好强大的火焰呐！你们二人才斗帝实力还无法施展出这两道火焰真正的力量，若是将来你们的实力提升了，这两道火焰将是你们手中绝对的利器底牌呀。萧炎眼眸之中也是微露惊芒，心中不禁赞叹，青雉给予萧萧和萧林两个孩子的火焰，甚至连身负数十种天火的萧炎都自叹不如，这个火焰比起天火都还要更加强大一分。这段时间我会尽力指导你们，你们对修炼产生的疑惑或是有什么不懂的都可以来问我。萧炎看着两个孩子经过了金策那一次事件的生死危机，心性都成长了不少，人总要面对一些生死磨难才能更快的成长。萧炎并没有直接给予两个孩子造化，修炼一途并不是能一蹴而就的，也并不是走直线就是到达终点最快的办法，曲折和磨难才能造就修炼中一步一个脚印，真正实实在在的东西才能够为之所用。所以萧炎希望他的两个孩子都能凭借自己的实力一步一步地成长起来，而不是靠他的帮忙。这段时间因为萧萧和萧林都各自拥有强大的火焰，所以萧炎更多的是教他们如何去控制火焰，如何将火焰更好地运用到战斗中。萧萧更像彩铃一些，性格也更加自立自强一些，修炼之法与萧炎出入很大，但有一点却是和萧炎很相似，那就是萧萧也有着强大的灵魂之力。萧炎便将苍穹寒和黄泉天怒都传授交给了萧萧。不过以如今萧萧的实力，两个灵魂斗技施展起来都十分困难，需要更多的时间磨练，慢慢才能施展出来。萧林则是与萧炎相似一些，修炼方式比较刚烈和直接，所以萧炎将黄泉指、黄泉掌以及萧炎最强的持法千尺无影都是交给了萧林。萧炎本以为萧林现在的实力会吃不消，不过他的悟性倒是随熏儿出奇的高，仅一星斗帝便能明悟大半千尺无影，但是想要完全施展出来尚且还早。萧炎并没有将青木儿和珍妮介绍给两个孩子，也不用介绍，因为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生活以及情感世界。而这段时间众人也很知趣，青木儿和珍妮也明白萧炎的用意，所以都跟着众人一同出去游玩去了。萧炎则大部分时间都在陪着两个孩子。爹，你看我这持法这样挥出去对不对？萧林赤裸着上身，身上汗珠密集，大颗大颗滴下，不停挥舞着萧炎曾经的武器玄重尺。嗯，非常不错，已经基本明悟了千尺无影的要诀，不过你如今的实力尚且太弱，此斗技的实力还施展不出来，若是等你实力足够
足以让你有越级战斗的资格。萧炎笑着赞叹，萧林得到自己父亲的夸赞，脸上不禁露出满足之色。